宜蘭多數人表示，對今年6月26林德甘尾高溪液體到8月23號大雨，伸縮縫的涉水，為了改善林德的水患，宜蘭提出3億塊後續的治理對策，對地基的護岸加關，到正式提後的抽水機，希望會用提升防洪排水的能力。即馬直接想要利用環線道路下面。改烏規排，講較緊的，若是環線道路吼，差不多無到4米嘛。咱會當講，只有是烏一條大條的中排的意思啦。咱就是要做這個預防，1.25億做咱的抽水，迄個水資源遐做迄個抽水機的裝置啦吼。了後，擱咱的迄個護岸的加灌嘛，為咱的大灣排水，係得且是。前陣啊6月份迄陣，所以這邊佇咱822、823、824遐有加灌啊，我知。但是咱即馬要擱為大灣排水做到咱的中華漁船，就是咱的仁德橋實際對，咱家擱9500萬會加高嘛，這攏愛支持。另外，因應南科4期將要佇個沙崙科學園區來開發，宜蘭多數人嘛因應極端的氣候，建議正式治廢的地方池，避免日後好大雨造成園區的積淹水。台南新聞林跟楊順懷採訪報道。